渴望就可能，心动就发生。本节目由酷爽带感点燃无限渴望的百事可乐冠名播出。美味曲奇趣多多，巧克力味豆多多。感谢我们的职场搭子趣多多赞助播出。鸿蒙折叠电脑13英寸便携18英寸大屏，折展之间体验非凡。智能电混四驱，无惧雨雪湿滑。本节目由领克101MP 指定赞助播出。本节目由专业做扫描3亿人都在用，职场必备神器扫描全能王赞助播出。欢迎大家来到腾讯视频自制的国内首档职场观察类真人秀《令人心动的 offer》第7季。渴望就可能，心动就发生。本节目由酷爽带感点燃无限渴望的百事可乐冠名播出。美味曲奇趣多多，巧克力味豆多多。感谢我们的职场搭子趣多多赞助播出。智能电混四驱，无惧雨雪湿滑。本节目由领克101MP 指定赞助播出。本节目由专业做扫描3亿人都在用，职场必备神器扫描全能王赞助播出。欢迎大家！今天还有一位新朋友，跟我们一起来见证实习生们的精彩表现。让我们欢迎以温柔视角解读职场百态，实习生眼中行走的访谈大师，令人心动的 offer 第7季特邀带教陈鲁豫老师。鲁豫姐，这么长的 title 有没有点尴尬？特别尴尬。这个我们第一次都有这么个 title， 特别长。你们有这么长吗？也这么长，而且也很尴尬。现在都出汗了，你知道吗？没，那是我们做的不好。这一季是特邀带教的身份，然后之前一直是在屏幕当中，在我们的视角里，您做特邀带教的感觉怎么样？非常愉快的一个夏季。就是因为有时候我觉得全林可能会有这种感觉，我们做这一行做时间久了以后，你会慢慢的很多事情你会习以为常，你会忘记最开始的那个感觉，所谓初心，但是特别可贵。然后你看到这帮小孩，他们那么认真，就真的是争起来会很忘乎所以，然后该哭该笑，那种感觉很珍贵，我都忘了。然后他帮我完全都回忆起来，让我想起我当时的那个状态，我特别感谢这段时间。重燃火焰。你看一下那个后头那个灯，就是你数一下，我们已经有6盏灯了。如果再亮1盏，据说今天最后来的东方台的领导就会给一个超级大礼包，这个超级大礼包有可能就多一个 offer， 不确定啊，我们只是说有可能。所以你有什么可以暗示我们的？你可以 wink。我跟你说，我有个技能不会，我就是不会眨眼那种 wink。你这样就得记出我们的 wink 之王来，山东 wink 王，就是那种。陈明哥，你主持的真好。是这对吧？我们征询一下俊林的想法，你可不可以 ？O 不 OK？ wink 一下。对。当然不行了。这个很可爱，这个感。那个我们一会儿那个随时 win。随时 win。然后我们来接下来复习一下到现在为止实习生们遇到的情况。到此刻为止，实习生们已经开启了本季的最后一个考核。实习生一共是有2个组，一个是上海组，一个是青岛组，2个大组，每组4人，哪一组获胜，4个人，每人加10分。我们上一周已经看了青岛组考核的情况，我觉得应该印象深刻，2天的时间，对吧？朗子和诗文交叉了位置，然后韵玲和王玉哥是稳定自己的位置，每个人都给出了超越自己曾经的精彩表现。所以这一周我们将进入到上海，看一看上海书展这一组4人，同样也是分2个场地，情况怎么样？上一周的点灯结果呢，我们还没有公布，在屏幕前的各位凹粉一定记得打开弹幕，体验花式弹幕互动，见证令人心动的 offer 花落谁家。好，第一段 VCR 一起来看。
哇，你们回来了。是的，我们4个人碰一下。啊，可以啊。来吧，来吧，顺一遍，顺一遍。开始吧，侯主播。最是书香能致远，墨香盈袖润心田。各位网友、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主播子泰，我是主播林蔚，这里是看看新闻为您推出的上海书展直播特别报道。接下来就让我们通过一条新闻片来走进上海书展，感受这份独特的书香魅力。我看让你们的片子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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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现在就请旁证为我们了解一下书展的最新情况。那现在在我的身后是巴拉巴拉，在我的身前又是什么什么，左边右边就是什么什么。好的，林蔚，这里就是现场的报道。在书的基础上延伸出的文创产品，本身带来第一大亮点。我的同事李雨佳现在就在书展文创展台的现场，接下来请他给我们介绍一下。今天又是镜头语言，今天又是个深夜。今天的直播到这里就要结束了，感谢各位网友和观众朋友的陪伴。那就 OK 了。如何感觉？如何呢？又能怎？他已经两眼放空，开始呆滞了。我们必须行好吗？打败青岛。打败青岛吗？上海跟青岛的这么大吗？来，加油！3、2、1，加油！你的手为何如此冰冷？我的手就是很冰冷，吓得我快要吓死了。我觉得顺下来其实很完整。是的，没问题的。子泰多少分来着？60。子泰60。所以他得跟杨林蔚的竞争当中获得30分，对，然后再获得整组的10分。是，而且青岛那边非常棒，他们要战胜青岛也很难。其实我紧张的点是因为口播实在太多了，但凡我心态有一点崩溃，几千字就垮掉。人工智能大会聚焦 AI 基础设施、科学智能等10大重点板块，大会规模也将再创历史之最。是他了，是他了，嘴瓢。以罪犯白所成为首的缅北果敢白家集团为攫取非法利益。今天我们给大家带来的新闻就是这些，更多新闻请登录看看新闻客户端，更多视频请下载看东方客户端。感谢您的收看。还差多久？还缺1分钟。我能明白，因为子泰心里还是有个结的，所以某种程度就是你心里那个结，你得在那关再过一下，再试一试。说得好，李姐。哇，他压力真的好大。燃起来！加油 ！Passion。最爱上班的张希老师。最是书香能致远，墨香盈袖润心田。各位网友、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主播子泰。2025上海书展暨书香中国上海周于8月13号至19号举办。上海书展已经举办了21届，成为上海1年1度的文化盛事。我是觉得东北娃娃那一趴其实也还可以。因为我想就看一下您刚刚删掉的那前面那一小段，我觉得可以垫1、2句，要不然直接有点那啥。好，我就知道这段可以删了。好 ，OK。好，先把这一段截出来，就是从这儿开始。好，这段要吗？中间这段不要是吧？不要，对 ，OK。这次果麦来到2025的上海，这次2025上海书展，咱们果麦都带来了哪些作家和作品？这次2025上海书展，咱们果麦的为什么要背问题呢？安全感。但这个很不安全。那个像书一样的手册上有场馆的地图吗？哇，我记得还拿了一个地图，就是这个我拿走，你拿走，谢谢。早，早，老师怎么样？我都好久没起这么早了。你们几点起的？6、7点。那你们还挺快的。Hello， 早。老师。Hello， 子泰。老师刚刚说，这老师问他什么问题都可以。什么问题都可以。对，他本身也是专业主持人，然后他又讲书。
然后也很有趣的一个人。谢谢老师，上场前给我个定心丸。万一有什么直播中你觉得没啥可聊的了，或突然卡了壳了，就 anything， 就是你让老师多说，他可以接得住的。老师，我们还剩8分钟，你撑一撑。老师，您还有些什么想说的吗？咱们就出发，出发吧，出发！孩子们真是极限挑战。出发，走 ，Let's go！ 冲冲，出发！好帅气啊！这是谁呀？哎呀，我天哪！这个一点，这个真挺有感觉的。这是我想看见的，就是要看见这种矩阵这样出来。绝对。哎呦，20多天呢，孩子们，哇，最后一站了，出发喽！又比也远。走。那我们现在是先去自己过自己的点位，对吧？对。好。那我等会儿去中庭找你啊。好，拜拜。拜拜。老师，我想，就是大概沟通一下，因为下午这里人肯定会很多，然后我开始的时候需要带到这个七海制造局和这个整个的版面，所以我觉得这个方向会更好一些。站定开场。站定开场，然后做结尾，我也是在这边做结尾，然后做结尾的时候得带到这个永夏花园和七海制造局就结束。简老师。你好，老师。我们不是刚开始设计的是，可能没有时间去把每一个都买出来一遍，所以我在1点半可能得需要一下这一面的桌子。然后咱们不是有很多板块吗？我们可以每一个板块挑出来1到2个文创，然后摆在这个地方。然后呢，您可以先介绍永夏花园的，就是比较主打的1到2个。我们到时候的流线是我先会在那里做一个简单的开场，然后介绍一下咱们的这个七海制造局，然后到时候我会把您邀请上来。然后请上来之后，我们俩就是因为我们到摄像机直播摄像机是在这边嘛，我们就是最好不要就是背对摄像机。然后我大概是1点半就会或者之前就会过来，然后到时候我就过来直接找您。好的，好的，好的。好的啊，辛苦您。好，没有，辛苦您了。你好，和平老师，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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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和平老师，我是庞征，然后我是第一个在开头的那个点位跟您一块儿做现场连线的。就是配合你吧。对。那我们先往前走，然后我带您去看一下我们这个直播的点位。好多人啊。然后我们待会儿的话就是，差不多就是从这2个位置的中间，然后沿着这条路一直往前走，路线就是这样。然后您想看什么说什么就直接走进来都行。你需要说什么？都可以，我觉得就像这样，就是我们其实是像聊天一样，它也是不是一个非常严肃的一个学术探讨。那我也不够资格，就其实就是我们聊聊天就可以了。主要现在是老年人向青年人请教。没有，您太谦虚。哎呦，这个里。这里面你可以进去先稍微休息一下，然后到时候我们时间没事快到了，我就再让他们把您接出来。听你的安排。休息一下。他可能去找你了。哦。喂，庞征，你在哪？哎，你在哪里啊？我现在去找你。哦，我看到你了，直前方啊。要测试是不是？对，测试。我帮你测试那个演播间。我们去12楼，先做点准备，然后进演播室。又穿上帅气西装了。姐，我脸上有这种缝是 OK 的，是吧？对。哎，他们这个是纯直播的是吧？纯直播。马上。带他们去演播室吧。好。哎，2位是不是第一次坐上主播台呀？咱俩在哪儿啊，张老师？我们到时候去13楼。之前没主播过。没有。新闻主播台他是第一回。你们坐上去吧。这是来了吧？你们2个坐在这边，你坐这儿吧。
他们中间能换位置吗？如果那个真的是谁访谈的时候，那个能？到时候我上去跟导播商量一下吧。老师，我坐哪边？你先坐这儿，坐中间。哦，好，那我能坐这儿不？这边。你还是坐这边，因为鼠标什么都在这边了。你坐这儿，你们下来先换一下。开场你们俩是子泰坐中间，林蔚坐旁边好了。然后等到旁征连线救赎新知这个时间段的时候，你们两个位置换一下。他们的耳机，我问一下，是上面给戴还是下给戴？老师，我有没有可能坐在这边？你为什么要坐那边？脸，可能他习惯这边脸。鲁豫姐还是细腻啊。因为这可能很多主持人会有自己的一个习惯，就是喜欢这边脸。没办法，这个机位是定的。没关系，好咱俩先换，我先坐。可以。你们的鼠标提字器是全程你控吗？他说话也是你控吗？那要不你自己来吧。你一个人交给别人控，你就很难受啊。就看你们自己的，我先都教会你们啊。点一下左键，走；点一下左键，停。如果想快点往后，弄滚轮是一种方式，还有一种单摁右键，是快点往后。我们是各控各的是吗？你们不，所有东西是联动的，3个提字器是联动的，同步的。那他来控制。那不妨给我一个人吧？对啊。你确定啊？那这一段是林蔚说，他如果让子泰控的话，对，子泰控不住。不是，是因为他没太理解，他以为他们2个人只有一个人可以控制。对他很难给他另外一个人给他推题词，这个太难了。不是，就是他不是只有一个总控吗？我的意思是，那我拿了他不是也会？对，是我们平时的操作是自己控制自己。那给你放一个吧，如果不行了你就自己来。但是你要想到一点，就是真正实际操作当中，侯子泰旁边那个人很难做到150分钟全神贯注的做一件事儿啊。可以。万一旁边那个人有一点点溜号，你在说的时候他没有控制到。反正你们现在想怎么控都可以，但是一定要有一个心理数，就是随时随地不能所有的东西都指望别人给我控这个东西。可以。这是不可能保证那什么的。这种时候心脏已经要紧张到爆裂了。主持人听得见吗？老师好。哎，魏魏，你那个让南波看一下1号机啊。让你看一下1号机。对，看1号机，现在亮灯的那个啊。1号机是我的主机位吗，老师？这是你们2个人的主机位。所以我们俩双播的时候就看1号机。对，你们反正就始终看着1号机。哦，好难呢，一边听一边说。好，我们上去吧，陆老师。好。魏魏，听得到吗？听得到，您说。叫一下那个现场的庞真。庞真你好，能听到吗？啊，能听到，你好。我们现在可以测试。好，我们就开始试一下，好吗？好的。哇，帅呀，子泰。好，来，3、2、1。最是书香能致远，墨香盈袖润心田。各位网友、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主播子泰。哎，子泰这个很轻松啊，很轻松，嗓子感觉放开了。我是主播林蔚，这里是看看新闻为您推出的上海书展直播特别报道。本次书展以书为媒，串联城市地标，创设了双主场加 X+N 模式，并与上海博物馆等文旅场所共同打造票根经济。本次书展以书为媒，融合文化场景。我打断一下2位，就是他读完之后，那个女播你的那个接口稍微紧一点点，不要太松啊。老师，这个机位它的打光让我的眼睛有点看不清提词器。其次就是我们2个的可能对于稿子的速度是不一致的，就是子泰他会打到最后一行，然后我可能中间就会有气口，因为我看不到我的词。女播听得到吗？女播听得到吗？女播在喊你。听得到，您说。那个西哥下来给你看那个你说的那个问题了啊。好的。哪个灯？就是那个提词器，我看的不如这边，就这边就非常清楚。那边的话，因为它那个光一打，我可能眼睛看的就有点雾。那你想看3号机还是什么概念？我想看3号机的提词器。你想看3号机提词器，那3号机当然切你喽。但这样是 OK 的吗？就双播这个也可以，就是看它。我知道你什么意思，你觉得这个没有那么清楚。对，因为它有正常的，因为它打光是为了你脸好看，那你要不要脸好看？哎，这个问题问女孩绝杀，你要不要脸好看？你以为男孩就不希望脸好看吗？子泰也希望自己脸好看的。可以，我的意思是，能不能提词器往前来一点点，或怎么样？1号机这个景别就不一样了。
这个就非常清楚，这个我看。但是我跟你讲，林薇啊，这个实事求是讲，所有的也就是这个样子。好，那我适应一下。好，这个光能再让它柔一点吗，张老师？可以，可以就再柔一点。谢谢老师。今天是林薇第一次走进演播厅，她会有很多不适应的地方。这场直播对她挑战还是挺大的。哦，她真是连练的时间都没有。对，这第一次上去就直播，我的天哪！然后那个控制速度的话，我们是怎么？因为我们俩可能速度不太一样，还是说就是速度它是固定的，没有办法调，只能你自己摁停或者快。你是习惯看最后一行是不是？就是我的意思是，你其实刚刚的词是你放的速度是你一般是念最后一行，就它到的时候，但我可能习惯是看第一行。那你就自己来控制你的部分。哎，啊，他要早走几段。对呀，他这个其实就是每个人控制。都有一个自己的控制的，会有一个自己的节奏和那个，但是他的那个速度是固定的，所以我觉得状态还是。老师，他们自己定的让子泰一个人控提词器，我觉得没有必要啊。他们俩定的，就相当于子泰一个人担负2个人的这个操作。他们现在不是分开弄的吗？就应该分开。你俩现在提词器怎么定的？还都是子泰没有回答我啊，所以是你的部分你自己播的吧？或者我们重新磨一下速度就好了，因为我们俩之前不一样嘛。那磨的时候是我控还是你控？你先试一下好不好？不行我们再换。林薇非常抗拒用那个提词的鼠标控制器，因为他从来没有用过，能理解，会很恐惧的，很恐惧。对，那可能怕分心吧。2位离直播开始还有10分钟啊。后面是女播的连线啊，3、2、1，喂。现在就请庞征带我们了解一下书展的情况。庞征你好。好的，那现在我所在的位置呢，就是位于2025上海书展的核心地带，2025书展的中央大厅了。虽然今天是工作日啊，也已经进行到了第6天，接近。2025上海书展暨书香中国上海周于8月13号至8月19号举办。演播室内，我们将请进作家、出版人和我们共同探讨读书与生活。以上海展览中心、上海书城为核心，辐射16个区级分会场及实体书店、图书馆等特色分会场。哎，他这个状态，他这个状态很好，挺好的哎，播出来的那个很舒服。啊，同志们，1分钟准备了，1分钟了啊，同志们。好了，导空间里能安静也安静，好吧？感觉说完这个切3个老师的镜头，显得3个老师不安静似的。好，深呼吸一口气啊！哎，20年前我从这间出道啊，今天就看你们的了。20秒，哇！不要紧张，不要紧张。好，南波身体正一点啊。好啊，还剩2分钟，还剩1分钟，可以吧？你就举一下我就知道了。他05正式开始，应该会04、05给我打电话。05才开始直播。对 ，OK。你们先把开场挺过去，放个3分钟的片子，足够你们时间缓啊。这次终极考核基本包含了本季以来所有的考核内容，长达150分钟，对主持人的体力、应变能力、配合能力都是巨大的考验，替他们捏把汗，也非常期待看到他们的表现。6、5、4、3、2、1，开考。还要放片头，这么帅。最是书香能致远，墨香盈袖润心田。各位网友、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主播子泰，我是主播林蔚，这里是看看新闻为您推出的上海书展直播特别报道。2025上海书展暨书香中国上海周于8月13号至8月19号举办。上海书展已经举办了21届，成为上海1年1度的文化盛事。本次书展则再度升级，让书成为了向多维度延伸的城市文化媒介，融合文创、科技、夜市等多元体验，为市民打造了一场立体的文化盛宴。不错哎，挺好的。哎，那个状态很舒服，松弛自然，很积极。而最新的上海市民阅读状况调查显示，2024年市民综合阅读率达97.15%，人均阅读量超10本。
77.96%的市民过去1年使用过公共图书馆、实体书店或城市书房等公共阅读空间，全民阅读蔚然成风。他那个声音好像沉下来了哈，沉下来了，说的好专业，发声位置变了。对，在这样的一座书香之城、阅读之城，书展已经成为了重要的文化标志。在今天2个半小时的直播当中，我们将为大家全景展现2025上海书展，来一次跨越书籍、文创、读书家和人工智能的多维体验。直播中，我们还将通过连线前方记者，带您了解书展现场的最新动态和实用攻略，并有嘉宾在现场带来书展观察。在演播室内，我们也将请进作家、出版人，和我们共同探讨读书与生活。各位网友也可以通过留言与我们实时互动，期待您的全程陪伴。那接下来就让我们通过一条新闻片来走进上海书展，感受这份独特的书香魅力。好，非常好啊！不错，第一段拿下，不错。所有的带教老师出现了姨母笑和姨父笑。对。这样，结构都是他们搭的，稿子都是他们写的，稿子他们写，我稍作导向把握以及部分。就是现在这个新闻也是他们写的。这2个新闻片都是他们自己拍的，演播室的嘉宾是导演组找的。哦，不错。哎呀，张老师那个骄傲啊！哦，能听到，他一直在准备，没问题。这条片子3分钟，回来之后是2位1号机串联一段，然后是小杨的3号机连线，外来4。好，3分钟小片。步入展馆，浓厚的文化气息与蓬勃的消费活力扑面而来。今年的书展除了丰富的图书销售和精彩的讲座签售活动，还融入了 IP 文创、2次元、夜市、AI 智能助手等多维度的逛展体验。配音是谁啊？这个配音是雨佳。立体的文化盛宴，在传统的图书雨佳的声音有点巨抛声音，图书类别形成了各类特色专区。这个画面是你自己拍的吗？真不错。就有以苏超为主题的专区。这场全民共享的文化嘉年华正释放着持久而迷人的魅力。哇，这他们自己剪的哈，拍的那个小片哈，还自己配的。4、3、2、1，来。刚刚我们已经通过一条短片对今年的上海书展有了总体的了解。那么接下来呢，我想问一下凌卫，那对书展来说，你最关心的是什么呢？说到书展呢，我最关心的当然就是书了。到底有哪些精彩的作品？有哪些出版社？有哪些作家来到我们的上海书展？真好哎，怎么那么好？多自然，你看多自然。那今天直播的第1篇章，我们就将以书为媒，集合作家、出版社、读者、行业观察者等书展的各方参与者，看书展、聊读书，共享阅读盛世。此时此刻，我的同事庞征正在上海书展的主会场上海展览中心的中央大厅。现在就请记者庞征带我们了解一下书展的具体情况。你好，庞征。你好，凌卫，现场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现在我所在的位置呢，就是这一次2025上海书展的核心地带，位于上海展览中心的中央大厅。哎，感觉大家这一次都好自然，好松弛啊，太厉害了！20多天呢，判若两人呢，判若两人。在这一次的书展过程当中呢，总共是汇集了国内外的数百家出版商，带来了有12万余册不同的书籍来到现场进行展陈。那在我们的现场金色穹顶之下呢，在我右手边的这个位置，就是履行着国家出版队职责使命的中国出版集团有限公司。这一次，除了他们给大家带来了非常丰富的一些图书典藏和现场的活动之外，我们也可以看到，在这边呢，会有一个来自中国出版集团的上海书展的活动安排。涵盖了新书发布会、新书分享会以及读者见面会，总共活动会有67项。我刚刚在现场注意到啊，其实有很多的市民朋友们也是早早的就来到了现场，然后在现场准时准点进行守候。有可能你在逛书展的时候，就在一个不经意的转角，就是一个不经意的转身，你就可以和一场别开生面的现场活动来一次灵魂的碰撞和深入的交流。12年的时间，庞征的这个出镜已经不逊于我们现在的
记者，我觉得。悠久的历史文化厚重的非常稳，然后语言的组织、语速流畅。那同时，在我的左手边的位置啊，就是这一次上海书展的主宾省湖南省。这是继2013年之后啊，时隔12年的时间，湖南省再次担任了上海书展的主宾省。这一次呢，他们以悠久的历史文化，钟姐还是很稳，风吧，已经很成熟。这一次湖南它也是以它的辣味儿和上海的鲜味儿来相互碰撞，以期给现场的读者朋友们带来一场非常隆重的一个香味的文化大餐啊。虽然今天并不是周末，它是工作日的时间，大家透过我们的镜头应该也能感受到啊，现场的画面以及现场的人群仍然是非常热闹的一个场景。这也不禁是让我们在思考啊，就是在现在这样的一个电子书非常盛行的时代，为什么有这么多的读者朋友们，他们仍然还愿意来到现场来买书、来购书、来参加现场的活动？我想这场书展它的盛事活动举办，也正在为这个问题提交一个非常生动的答卷。魏魏还有1分钟左右啊，接回来。那么从我们的主场馆的阶梯啊往上走之后，出门之后呢，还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环节，就是我们的一个越界夜市。这一次除了从空间上进行了双主场的拓展之外，我们在时间的限度上也为大家进行了延续。所以逛了一天玩累了，那大家呢可以最后回到我们的中央大厅，然后再走到我们的越界书室，让阅读变得更加的轻松，变得更加的有趣。那今天我们现场的情况就是这样，非常期待在我们上海书展即将落幕之际，市民朋友们可以来到我们的活动现场，亲身感受，亲自体会，让我们以书为名，再次相聚。好的，主持人，现场的情况就是这样。它这内容已经烂熟于心了，哇，太厉害了！这是我大概听过出镜主持人最长的一场 monologue， 这么长，这么庞大的信息量，然后还有具体的那些逛展的信息，一个都没错，而且全程没看稿子。手册，那就是我现在非常手里拿的这。哎呀，郑姐太棒了。可顺畅，已经叫甄姐，已经叫甄姐。我一点都不懂她的英语家，我一点都不担心。是的，有点担心我们子泰和林薇。阿泰，谢谢庞征。庞征刚刚介绍了中央大厅现在的情况，也让我们看到了读者们的热情。那今年呢，为了满足广大读者的热情，上海书展首度发布了2025上海书展阅读生活手册，那就是我现在手里拿的这一本蓝色的这样一本书籍了，非常的厚，内容也非常的丰富，包括了展会导览、阅读推广、城市联动等3大板块。展会导览的部分呢，包括了布局图、购票指南、开放时间、交通路线、特色展区索引等大量的实用信息。可以说啊，这本厚厚的手册传递着一个明确的信号，那就是手册把展会信息与城市生活资源整合成一本通。好，魏魏准备了啊。我爱生活，我爱读书，这句口号也正化为市民们触手可及的现实。真好，这一流。上海书展可以说是常办常新，从1979年首届上海书市，到1987年的沪版图书订货会，再到2004年的首届上海书展，一路走来，上海与书的故事不断书写着新的篇章。现在，记者庞征在书展现场也邀请到了一位嘉宾，和我们一起来聊一聊上海书展这些年的发展变化。庞征你好，请你和嘉宾为我们带来现场的情况。我觉得林薇还挺适合坐在主播台上的。这虽然是第一次，我看他就很高兴。讨喜。我就很高兴。你真的会看他很开心。是的。好的，林薇，现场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那现在呢，我们邀请到了一位嘉宾，和我们一起来聊一聊这么多些年来上海书展的一个历程变化，以及他和书展、他和读书之间的一些故事。我们今天邀请到的这位嘉宾呢，他当过主持人，他也写过专栏，他也办过书局，他被著名的文学评论家毛尖老师称为叫上海三宝的宝爷。让我们有请和平老师。和平老师，您好，您好，您好。来，和平老师，我们先和我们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打个招呼吧。哎，大家好，大家好。大概我已经8年不来书展啊。书展刚刚开始的时候，那时候是每年都会泡在书展里面，后来就慢慢的淡出了。这次啊，有受到了陈晨的邀请。陈老师，把人脉说出来。
好，谢谢陈升老师把我们的这位贵客邀请到了我们的现场啊。那刚刚其实和平老师也说了，您其实已经有几年的时间没有再来到我们的书展现场了，但是在过去的这些年里，其实您年年都会来打卡。那今天又一次走在我们的这条中央大厅的路上，这个感受有没有不一样？好像觉得比过去要开阔一点，各种图书的陈列啊什么，比过去要舒展一点。但是过去呢，比较拥挤，拥挤有拥挤的好处，拥挤又显得有点乱，但是又显得比较丰富啊。刚刚我跟和平老师也在聊啊，就是本来我们可能会觉得上海书展就是经历了电子书的冲击，或者是互联网的冲击，可能相对来说它没有之前那么热闹。但是让我们都喜出望外的是，其实书展现在是越来越热闹，越来越盛大。那在您看来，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读者朋友们，他们不远千里，或者说仍然还要来到线下书展，要去逛书展去买书呢？买书是一个因素吧，参加活动也是一个因素。你看有这么多讲座啊。刚才来我们看到那个孔祥东还在上面弹钢琴啊，就是他可以，上海它作为上海文化生活里边一个，现在已经变成一个每年都要举办的一个常规性的活动，来打打卡，来看看，而且同时还能买到些书，我觉得挺好的，还会很有收获。我刚问一下，门票又非常便宜，适合居民的消费水平嘛。对，它的门票是日常票是10块钱，然后夜场票是5块钱，其实相当于大家带着自己的小孩啊，或者说朋友进来逛一逛，还是非常合适的一个选择。对啊，我们在现场啊，其实也给大家带来了就是我们2004年的一个门票的票根，然后这是我们在网络上收集的资料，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是2004年，然后还有读者朋友们呢收集了历年来的这个书展的一些票根，然后非常有意思的是呢，在这边还有一个来自当年2004年上海书展的一个冲浪书展全民阅读的这样的一份报纸的现状，完全提升了那个地方的质感。这一看，大致情况跟现在差不多。这既是说明它这个传统还是很有生命力的。但另外一方面说明它的变化还不够了。在现在这样一个网络时代，而且年轻人越来越多的来参与的时候，我觉得它青年文化的特点好像并不特别鲜明。因为我也没有完全转过。我光看这个中央大厅。看上去好像青年文化的东西，比较少，也有，但是不多。好，那我们接下来呢也会跟着和平老师在一起去逛一逛。主持人，我们现场的情况就是这样。好的，非常感谢和平老师还有庞真为我们带来的书展现场观察。嘉宾可以上了吗？可以。这里老师。哎呦，发现真哥，3分之后开始。老师，我们的主机位是2号机。他的老师 freestyle 拉满。串联单第4版了，你们应该是开心的。为啥？再加了一个演播室的嘉宾。确定了吗？樊登。樊登啊！樊登，加油！樊登是个很好的一个访谈对象啊。好，小杨3号机连南波2号机准备。没错，感谢和平老师带来的书展现场观察。那么现在演播室也请到了一位嘉宾，是大家非常熟悉的翻书 App 创始人、首席内容官樊登老师。Hello， 大家好。樊登老师您好。你好。刚刚已经跟观众朋友们打过招呼了，因为我们今天都知道我们的主题是上海书展嘛。那么今年的上海书展也是非常的热闹。今年是您第几次来上海书展？这记不清了，因为确实来好多次。总来。因为我们公司在上海。同时又是干阅读这件事儿，所以我们很早就在上海书展上做参展商。今年在我们的展位当中看，我们的翻书 App 的展区其实是设计的非常的这个精巧，好像设计了一个类似于那种家庭书屋的一个概念。对。那今年我们翻书 App 的这个展区是怎么把这一理念落地的呢？我们就希望像那个就是沉浸式的感觉，让大家能够走到里边就想象说，哎，如果我们家是这个样该多好。所以一个家里边其实对孩子影响最大的是氛围，而不是说教。我们嘴里边说的这些话，孩子是不一定会听的，因为人不是听话照做的动物，人是模仿的动物。所以氛围能够
给他带来一个模仿的对象啊，所以家里边得有很多书啊。其实现在很多的年轻的家长啊，或者宝爸宝妈呀，其实并没有太久的时间去陪着孩子一起来读书。那我们在家庭当中，就是该如何营造这种阅读、带着孩子阅读的氛围呢？其实不应该陪着孩子读书啊，不应该陪着孩子读。陪孩子读书呢，会影响孩子的专注力。父母能够自己读自己的，然后给孩子准备很多书。好多父母经常会讲说买了书他也不看，实际上买了书不看是个常态。说太对了，对，我们家所有的书大部分我都没看过。买了书不看的情况下，人依然要买书，这就是纸质书存在的理由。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你买的这本书啊，不是买了这本书的知识，你买的是读这本书的概率。哦，你买呢，它可能就是1%；你不买呢，它就是0%。0和1%的区别，就叫做天壤之别。所以买书啊，不是为了拿过来看，而是增加我们看书的概率。概率，对，这也就是为什么纸质书永远不会被电子书打败的原因。说服我了。你买的书都读了吗？我释然了，释然，因为我已经摆烂了，因为现在给我寄书太多，我读不过来。我读书已经非常快了，根本读不过来。其实我冥冥之中是践行着这个，就书在我就很踏实。对对对，好像它已经透过书页已经。或者某一天觉得我随时想读的时候就能拿出来，对吧？那其实我还有一个特别好奇的问题，不知道您有没有这种担心啊？因为我昨天下载了咱们的这个翻书 app 之后呢，也听了几段讲的书。因为现在大家热聊的一个问题就是说 AI 跟我们这个行业，因为如果 AI 真的能完全的就是模仿你我的声音，那您觉得说 AI 讲书人跟像您一样的人类讲书人，它最大的不可替代性在哪儿？这一段子态特别好。这是他内心真实问题，还是就是讲书人如果靠的只是声音和外形，那分分钟就被替代了。就你靠的如果是思想，那你替代的肯定会慢很多。所以，谁来组织，谁来讲，怎么样去思考，这就变得尤为重要。如果 AI 来做这件事儿，它只是组合，只是组合出来的东西，大家该不懂的还是不懂。在工作当中加入创造性，加入深度的思考，才能够不被 AI 简单的替代。因为 AI 的核心是平均数，但是创造性的东西叫做涌现，这个是来自于我们大脑的神经元里边各种各样的链接，突然之间灵光乍现的说了一句这么样的话，这就是为什么你用 AI 画一幅画，无法替代一个画家画的画是一样的。您看，像就是我们 AI 用多了，肯定会对自己的思考产生一些就是弱化。那在未来 AI 发展的越来越智能之后，那我们还有深度思考和深度阅读的必要吗？您觉得 ？AI 可以用，但是不能太依赖在哪儿呢？有些东西你用 AI 是解决不了的。比如说你在 AI 上你要搜一个东西，有一样东西你是永远都搜不到的，什么东西？在 AI 上永远搜不到的东西是什么？在 AI 上永远都搜不到的东西。他太松弛了，他太过松弛了，他的状态太真实了，姿态太松弛了。感受不是，当你不知道搜什么的时候。对，没错。作为一个主播，对，没错。真的，当你不知道你要搜什么的时候，你是连问正确的问题都没有的。所以使用 AI 对于人类来讲，其实是一个更大的挑战。谁能够问出更对的问题？谁能够更有创造性的去思考这个问题？最近其实年轻人读书读得越来越少。那我们是听书跟看书这两者之间最大的不同，或者是说哪个更好一点？您觉得？最大的不同当然是感官的不同，一个是用听觉，一个是用视觉。但是这个视觉和听觉之间是可以互相替代的，就人有代偿的能力。你想一个盲人怎么学习？因此，对于我们每一个人来讲，你不用太在意这个信息的输入从哪儿来的，因为你上大学的时候，你也不是自学考的大学，对，你也是听老师讲课考的大学，所以这两个是一样的。我们关键的区别是你读的书是什么。听书带来的最大的好处是，我降低了很多很难的书的门槛。你比如说微积分的书，你一般是不会读的。我也读不懂。量子力学的书你也不会读的。给我们的生活造成麻烦的，
永远不是那些我们熟悉的东西，而是我们有很多不熟悉的东西。你今年上大3，对，你的人生刚刚开始。我当年第一份工作就是选秀节目。樊登老师已经进入到自己的状态了。哎，我们那时候还50万年薪呢。我说所有的搞书的嘉宾都好难采访呀。子泰已经听进去了，就是樊登老师有种魔力，沉浸式体验。就是毕业就50万年薪。哎，是选秀节目通过选秀之后拿到那个 offer， 1年50万。就这个，对。那就是我当年第1名，哎哇！但是你现在回过头看，你会发现，你刚毕业的时候，你不知道的东西实在是太多了，太迷茫。对，所以我们的生活当中给我们造成麻烦的是大量的我们不知道的东西。但是因为这个东西你不知道，所以你不会去读。樊登老师，我之前还听过一个观点说作家创作是探险，然后讲书呢是导游。您看像当导游，我们去到一个景点之后，肯定导游的责任就是帮我们把这个景点讲清楚捋顺。那像您这样的讲书人，在看到一本比较晦涩难懂的书的时候，如何去做那个抉择，把书中的精华，把书中的重要的知识点给大家摘出来？子泰隔几个会问出一个好的问题。对，有几个很好的问题，就是你自己要读过很多的书，你的感受跟大家是能够共通的，没有标准。这个人口味，这个一定是感觉，所以感觉就有艺术的成分。所以我们在讲书的时候，你的艺术的成分就很重要。您说现在年轻人的这个选择，就是人生跟专业无关，人生是充满了不确定性的。然后人生的精彩之处也就在于人生的这种不确定性。然后当人们迷茫的时候，多读一点书可以给我们减缓很多的压力。但我其实可能是因为我读书太少了，就是我其实目前并没有觉得，说读书到底能给我带来哪些特别实质上的效果。好问题，这是一个。樊登老师看了眼旁边，没跟我说这小子是这风格。子泰不错，活人采访很好，就是很松弛。实质上的效果都是突然发生的，都是突然发，就一瞬间的。锻炼身体也是一样，老锻炼觉得没什么样，结果突然发现你比别人强壮。人生都是密次变化的，所以密次变化就意味着风物长宜放眼量，不要着急看当下。你要相信读书让你的脑子变得更丰富了，让你获得的工具更多了，经验更多了。再简短问一个问题就好了。好，薇薇要准备了啊。老师，那我再问您最后一个问题，因为前段时间有一个事儿我特别关注，就是一个叫影视飓风的自媒体的老板叫 Tim， 他去一个荒岛上待了100个小时。如果把您也扔到一个荒岛上，让您只能带1本书上去，您会选择带哪一本？只能带1本书？1本。带1本书，带《论语》吧。我会带《论语》，因为百看不厌，就是你随时翻开任何一句都能看好久。好，谢谢樊登老师，非常荣幸啊，今天能够做客我们的演播室。那么我们今天的访谈其实到这儿就差不多了。这个访谈真的非常别致了，非常别致，在一个新闻节目里。非常感谢樊登老师和子泰给大家带来的这段精彩的访谈。那相信大家也已经对刚才的内容有了非常详细的了解。子泰的访谈做的还是挺不错的，他既有松弛度和活人感，提的问题又有一定的深度，这跟刚开始见到他的时候已经有非常大的进步了。读者作为书展和阅读中的重要一环，他们的体验是非常重要的。那另外围绕着大热的苏超，凤凰出版传媒集团推出了苏超专区。湖南省作为今年书展的主编省，也带了大批满载着浓浓湖湘文化的图书。在这里要特别介绍一下，今年首次举办的旧书新知全国邀请展，中国书店、上海旧书店、四川毛边书局等来自全国各地的多家书店携古旧书精品集中亮相，为新书云集的上海书展带来了不一样的体验。那为什么新书展览要带旧书来呢？又带了多少旧书？读者又有怎样的感受？现在就让我们再来连线正在旧书新知展区的庞征，介绍一下那里的情况，并带来读者观察。哎，你看他那个状态，比刚才那个开头更松了，更放松了。对。你好，庞征。
好的，主持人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那现在我所在的位置呢，就是主题展示馆2楼的旧书新知区域了。在新书云集的上海书展啊，为什么我身后的这一大批旧书也吸引了无数的读者朋友们前来购买打卡？这里呢也被大家评为是本届书展最大的亮点和最新的特色。那么旧书新知它到底新在哪儿呢？逛完了好几圈之后呀，我也总结了3个词语，分别是焕然一新、历久弥新和推陈出新。大家可以跟随镜头，我们一起来看看啊，这一次旧书书集它到底带来了哪些全国各地的特色旧书集市？那首先呢，就是这一家来自北京的中国书店了，它成立于1952年，同时呢，它也是新中国第1家国营的古旧书店，也是目前国内现存最大的一家古旧书的实体书店了。正题时1.04，那1.04啊，那还有10分钟。这趴本来就是14分钟，就给他10分钟的内容，再有10分钟。各地非常有特色的8家古旧书店来到了现场。10分钟现场，所以您在现场。杭州今天是连续的长时间现场连线，无论是基本的表达能力，对现场时间的把控，这对新闻主播的各项能力都会有一个综合的考核。那在和读者朋友们聊天的过程当中呢，我也发现一个很有意思的事情，在前几年的旧书集市的这个活动当中啊，其实整个上海书展只有1家点位，位于我们的东莞2层楼，叫做淘书乐。但是在今年呢，这次是首次邀请了全国各地非常有特色的8家古旧书店，所以您在现场呢是能感受到来自全国各地的不同特色的一些古旧图书。庞征的现场连线能力我是不用担心的，除了语言表达能力，庞征还有很强的新闻捕捉能力。他们的古籍修复技艺，在2008年的时候就已经被列入了国家级的非物质文化遗产项目，而且他的讲解都很有细节，很生动，很有趣。这个毛边书啊，我之前发现它其实就是页与页之间，它不会把它裁断，然后页与页之间它是片页相连的。为什么当时要做成这样的一种设计？对，这是我一直我的问题。现在好多新书会专门出一部分这种。对，我一直有好奇为什么要这样。这种装帧方式呢，起源于法国。这个盛行于欧洲，是由鲁迅先生50年代之后呢传回我们的中国。那这个毛边书呢，不是所有的书都能做成毛边书，它必须是具有这个阅读价值和收藏价值，才会做成毛边。大家不会感觉很冗长，都会兴致勃勃地看完。能不能再跟我们的这个现场的我们看看新闻的朋友们用四川话打一句招呼？好，上海的朋友大家好，我是来自成都的毛边书局的工作人员啊，欢迎大家到成都做客。好嘞，好嘞，谢谢马老师，那不打扰您了啊。好的，这段也很好，那不打扰您了啊。毛边书局。那我想啊，这样的一个毛边书，它经过了几十年的一个历史洗礼，从法国来到中国，然后在毛边书局给大家进行了一个集中的呈现。你能感觉到这俩人之间已经产生信任感和默契了吗？有，彼此信赖，能托付。这个在现场太重要了。1分多钟啊，可能。好，你说一共来的古籍吗？一共古籍我们带了20多套，但是古籍可能对于大众消费者还是有一定的不懂，然后也可能差不多了啊，各位啊，就让它正常结束吧，不拦着。好的，然后小糖马，因为东西还做得挺好的。希望大家以后来西安来旅游。好嘞，好嘞，谢谢您啊，非常感谢。那我们刚刚可以看到啊，其实在现场我们足足是有8家来自全国各地不同特色的，包括他们带着自己不同的一些珍藏还有古旧书来到了我们今天的这个活动现场。那旧书新知呢，让旧书找到新知己这样的一个活动，我觉得也非常值得市民朋友们可以来我们的现场进行打卡。因为电子书它可能代表的是时代的效率，但是纸质的书籍它可能代表的是阅读的温度，大家可以在一本旧书上去共享不同的阅读记忆和阅读心跳。准备，那这边就是现场的情况，主持人。好的，非常感谢庞征为我们发来现场的最新资讯。庞征最后一段表述太厉害了。上当，当，我去你的那个地方。书展呢是读者享受阅读的平台，也是作家展示的舞台。本届书展聚集了中外作家、译者、学者约有300位，既有阿来、杨红樱、马伯庸、
徐则臣、葛剑雄、孙甘露等著名作家、学者，也有上海国际文学周的30位外国知名作家。其中，茅盾文学奖得主阿来在本届书展开展了3场活动，每场都是人气爆棚。我们的记者也采访到了阿来老师，下面就让我们来看看阿来老师如何看待上海书展，看待写书、读书这件事儿的。走，因为我是上海书展的老客人了，每2、3年都会来一次。哦，这个很厉害。大家吃饭。采访的阿来是他们自己在那等来的，逮的哦，不错不错。那你们2个明天大概准备干嘛？明天我们要去采访，就是您说的那个大咖阿来，尘埃落定的阿来老师吗？在求他，但他因为今天、明天、后天行程都已经排满了，所以我明天就在他的2个活动之间，看能不能见缝插针的见一面10分钟。带着一丝疲惫，带着一丝劳累。需要签售的同学们，请到我们的右侧排队。他至少要签40分钟。哎呀，慢慢等吧，这个队伍根本排不完的。他们其实好几天没好好睡了，他们好辛苦。赶紧上，赶紧快快！没人了哈，没了。签售的最后。好，来老师，哎，那个，您好，开心，您好，老师，来吧。你们前面等一下。对，好的，老师在这边。他老是跑了，是的，他2个护送老师。是这里吗？对，老师在这边。真的抢到了。哇，好厉害。好的。阿来老师您好，好，我们是那个东方卫视看看新闻的记者，然后也是刚刚看了您那个签售会，我们自己也特别有感触。是这样，就是我上个月看您在重庆山城，然后参加了读者大会，然后当时您有说，就现在大家好像比较依赖于图片、影像去表达，但是没有文字真正的思考。然后我们这次做一个直播活动，我们正好就想通过语言、文字和书籍当中的内容，带领大家一起去全民读书。能不能邀请您就作为这个领读人，然后您可以读一段书里的内容？您可以挑选一段，就从头开始读。好，我是一片雪，轻盈地落在了玉龙雪山顶上。有一天我醒来，发现自己变成了坚硬的冰，和更多的冰挤在一起，缓缓向下流动。在许多年的沉睡里，我变成了玉龙雪山冰川的一部分。我望见山下绿色的盆地，我想起来自己的前身，在从高空的雾气化为一片雪，又凝成一粒冰之前，也是一滴水，还是很动人的。前2句一出来，真的。最近这些年，其实很多的实体书店慢慢的都关停了，但是我们这次发现，其实书展还是人声鼎沸，然后人潮拥挤。因为我们纸张跟文字伴随我已经是几千年的历史。当我们说到知识的时候，我们就会想起来，它就是一本书。其实它往电子媒体转移，我觉得也是一个很正常的。我们之前没有纸啊，我们是把它刻在木头上，刻在竹片上。所以那个时候恐怕也有人不适应，说怎么不是竹简了，对不对？重要是它的，我们在读好的内容。阿来老师他获得过茅盾文学奖和鲁迅文学奖，我们能采访到他，对于书展直播来讲真的很天才。来，魏魏，准备走。好的，看过了阿来老师的采访，现在呢，我们演播室也请进了一位嘉宾，来自中国当代作家杨红樱老师。杨老师您好，你好，非常开心能够来到我们的演播厅和您参加这次的访谈。那想请问一下，您这次来到上海书展，给我们带来了一个什么样的作品？现场的氛围您感觉是什么样子的？这次来到上海书展是带来了《笑猫日记全集》这本书这一套书，因为之前我也来过上海书展，我觉得人气还是那么旺。我参加过国外的、国内的很多的书展，我觉得上海书展是
国民度、参与度很高的一个书展。所以我对这个上海书展呢，每一次只要我有时间有机会，我都会过来。所以这次其实是从咱们全国四面八方各地都来到了您的这个发布的现场。那想问一下，就是其实像您刚刚提到的淘气包马小跳，包括笑猫日记这些系列的书籍，其实都是我们特别喜欢的。想问一下，您当时创作淘气包马小跳是一个什么样的灵感，有了这样的一个可爱的人物？马小跳呢，他因为我当过老师嘛，见证了就一个孩子整个的童年，那么见证了一个孩子的成长。那么一个孩子他总是从小的时候淘气啊、不懂事啊，然后慢慢长成了我们想要的样子，或者是最好的自己。马小跳这个人物形象，其实他不太像是传统意义上的一个乖孩子、好学生，他有一点调皮，有一点捣蛋，但又很可爱。就想问一下杨老师，当时在构思这个人物的时候是怎么想的呢？因为我当过老师嘛，我就知道，实际上一个真正的孩子，一个纯粹的孩子，一个有孩子味的孩子，他肯定不是完美的，因为他必须要经过一个成长的过程，那不然就这个成长的过程就没有了。所以我一开始我就会写一个，就是说身上有优点有缺点的一个孩子，真正的孩子，我是在写他的成长，每天都在进步，每天都在长大。感觉幻听了一样。确实，这个问题好像刚刚真幻听了。这我这刚第一秒有点恍惚，感觉你往前倒了20秒，按了播放。对，他等于换了一个方式又问了一遍同样的问题。但是实质其实是一样，就是马小跳的创作背景其实跟刚才那个。他一开始说是你的灵感怎么来的？那其实我发现杨老师您带了另外一本书，叫做《成都往事》。哎，对，这个是我最新的一部作品啊。对，这次也在那个上海书展上也有。这本书其实我也有关注，这本应该是您第一本长篇的去描绘成年人生活的小说。对，从儿童文学转型到咱们的成年人文学，您当中有一个什么样的转变的契机或者是想法呢？就是我是从19岁开始为孩子们写作，写了40几年，到我就是快到60岁的时候，刚好，淘气包马小跳系列30本完成了，笑猫日记就是写一套给，中国孩子的一个人格教养的故事读本，笑猫日记30本也完成了。这个时候我就在想，我一定要为我自己写一本书，献给我生我养我的成都。所以就这本《成都往事》，然后呢，这本书也是用原汁原味的成都话来写的。就像您说的，这本书是写给自己，也是写给生您养您的故乡。对。那其实今天这个机会也特别的难得，我们特别想邀请杨老师现场，可不可以给我们朗读一段？我用成都话来读一段吧，感受一下，好吧？太期待了。杨老师也是成都人，也是成都的。我也是成都的。成都有很多很好的作家。我也要开始写作了。哦。他们打车来到西域弄街的陈麻婆豆腐，找了个安静的地方坐下来。曾画家说，他离开成都这么多年，始终改变不了的是一颗成都心，一个川菜味。陈麻婆豆腐端上来了，厚厚的红油上面点缀着几段鲜活脆糯的蒜苗儿。曾画家对小满说：“麻婆豆腐是川菜的招牌菜，全世界的中餐馆都有这道菜。”这段蛮好的。巴适的板。对，一个巴适的板，这是大家那个还有巴适安逸啊，安逸。你的那个成都话其实说的挺标准的，你是不是成都人啊？我不是，我是河南人，但是我有好朋友是成都的。对，现在说成都话好像都是一种，可以噻。对，可以，满分，挺好的，这很可爱。这段互动挺有趣的。哎，他们的那个访谈都还行哎。很有个人风格。魏魏2分钟啊，倒计时。就是那个成都的女孩说成都话好听，非常的。不是，阿泰，你不要按那个笔啊，是不是你在按笔？那个声音传出去啊。看这个。紧张，
紧张，他要打断，因为他有限时。哎，对，还没有，不要。对。那其实杨老师刚刚您给我们大概介绍了一下这段成都往事，因为像您提到了，其实您之前也是做过儿童教育这方面，有很多的家长可能读了您的书也特别喜欢，但他们可能有一个头疼的问题，就是关于小朋友如何爱上阅读，如何爱上写作这件事儿，您能不能作为一个儿童图书的专家，给大家一些好的建议呢？那么说到这个，就让孩子要真正的爱上读书哈，实际上就首先要让他们就是兴趣是最好的老师，首先要让他们读最感兴趣的这个书，让他们先读，因为首先打开就是让他们爱上读书。所以说哈，我就觉得跟家长的建议就是，你要让你的孩子就是爱上阅读，一定要首先尊重他们的阅读兴趣。你不要一来就说啊，我觉得这个书很强硬的怎么样你要读，实际上这种叫绑架阅读，实际上起不到就是好的作用。好的作用反而是相反的，让孩子对阅读有一种恐惧感，他觉得原来阅读很难。好喜欢说川普。或者原来阅读是一件有压力的不快乐的事情，所以他那个时候从小他就会讨厌阅读。所以这个呢，我觉得倒是一个哈，真的是家长们要重视的，就一定要尊重孩子们的阅读兴趣。那现在我也写成人了，那这个对比就出来了，对，是吧？微微接过来之后就可以结束啊。比如说你给儿童的，这个你的用词啊、遣句啊什么，你都要考虑到他是不是能接收。反正你尽量不要造成他们的阅读障碍，就能够给他们的词汇量都在他们的掌握之内的。已经超时了啊！找气口打断结束了啊！这种不好打断哈。最可怕就是这种嘉宾在说，然后你要打断，然后他们能够就是读懂，他会阅读上，他会有一种成就感。哎，这本书我读完了，这本书我全部读懂了，我接下来看第二本书。爱上阅读就这样开始的。好的，非常感谢杨老师的分享。那其实就像您刚刚说到的，如何让孩子爱上阅读，我觉得其实就是带他看这本《笑猫日记》，气口找得不错，就是一个很好的案例。而且《笑猫日记》呢，就是说其实哈。Oh no！ 老师找气口找的也不错，找气口又接回去了，又接。直播的时候也特别怕这样的，对，又嘉宾有时候，主要是我觉得这个问题让杨老师讲到兴头上了，就很难收住了。微微抓紧了啊！刚才我朗读片，它是一个慢节奏的读物，孩子们还那么喜欢，所以我就说不要低估我们中国儿童的阅读品味，实际上是很高的。好的，非常感谢杨老师今天带给我们的一系列的访谈。那也希望杨老师的新书《成都往事》可以大卖，我们这些小读者也会继续 follow 您的动态。谢谢杨老师，谢谢。好的，太直接了。好，阿泰准备啊。好，1号机。好的，感谢杨红英老师。最近几年，每年的上海书展童书都是重要的内容。今年书展就专门设置了上海国际童书嘉年华。哇，它越来越好了，一个字都没有嫖呢。汇集了80余家全国各地知名童书出版单位，1万余种中外优质童书，也欢迎大朋友小朋友一起去体验打卡。那么在这里呢，也欢迎各位网友留言，写下你喜爱的书籍片段，我们也会选取朗读。然后看2号机。刚刚呢，我们和读者、作者、书展亲历者一道，以书为媒，在上海书展共同进行了一次读书之旅。接下来，我们的第2篇章，我们开启的是读书家之旅。今年的上海书展呢，把读书家做成了一条跨界纵贯线，读书和各类场景叠加起来，创造了很多全新的书展打开方式。那这些场景到底该怎么玩，如何体验呢？我和凌卫之前已经选取了其中部分场景进行了体验，那下面就跟随我们一起去探秘这些上海书展的全新打开方式。来 VCR 准备走。子泰那个嗓子都放松了，所以他声音更沉，越来越沉，很通。对。雨佳该出现了吧？该出现，他是第2。Hello， 大家好。Hello， 大家好。我们现在在2025年的上海书展，我是阿泰。大家好，我是薇薇。
哎，阿泰，你有没有发现这次书展除了有书以外，还有很多不一样的元素，比如说文创。我早就发现了，我刚来的时候看到好多好玩的。好，7分半回来啊，是那个阿泰的连线。导播老师嗓子很哑，导播老师最飘了。后面连线的是雨佳了，是吧？对，雨佳要出现了，接棒。对他特别好，对丝儿了，我跟你一样的，好，对丝儿了。彼此打气。对好了，我再跟摄阳老师再说一下点位吧。好，您是我的摄影师是吗？好的，等一会儿就是我在开场会在大概这个地方开场，对这个地方，然后您从这个方向来拍，然后这个方向来拍，我先会大概介绍一下，我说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就是西海制造局，所以得带到这几个字 ，OK。然后说完了之后，我会说，它是上海一文出版社旗下的一个，然后您可能得稍微摇上去，然后说完之后我说，雨佳接下来有3场连线，压力还是蛮大的。2位片子还有1分钟，那回来就是阿泰了啊，别紧张啊，可以的。冲冲冲冲冲，咖啡你冲不冲？冲冲冲冲冲，可以的，他们俩太松弛了，属于自己的放松小技巧、小窍门来了。10秒，淘到自己喜欢的书籍，同时呢漫步在我们这座5、4、3、2、1，阿泰。好，刚刚我们已经介绍了，在书的基础上衍生出的文创产品，已经成为了本届书展的一大亮点。2大主会场共设有文创产品展位约120个，推出300余款限定首发单品。那么最后要为大家介绍的就是我们本届书展卖的非常火爆的一个小的帆布袋。那么这个帆布袋呢，它的名字很特殊，叫一个孤独的书包，是上海译文出版社和七海制造局的联名的文创产品。那么这个展台也是这次书展最火爆的文创展台之一。那么现在我的同事李雨佳就在书展文创展台的现场，请她来为我们介绍一下现场的情况。好的，雨佳你好。子泰你好，大家好。现在我所在的位置就是上海此次书展可以说是最火爆的文创展台之一——七海制造局的入口。那它所处于的位置是东馆的2层的中段区域，可以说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位置。那在七海制造局，它其实是上海译文出版社旗下的一个文创品牌。那可以镜头摇下来，可以看到在我的左手边，这边是一个传统的图书销售板块，而在我的右手边这边呢，就紧邻着就是七海制造局的文创板块。那我们镜头拉近，可以看到这边，看它整体的布展和展陈。哦，帮着现场挡个人，真好。而且庞征还在计时，他的手机我看到。对。哦，也非常的特殊，是不是有点类似于超市买菜式的菜篮设计？那大家在这里可以随意挑选、随意选购，甚至你还可以非常接地气的买到很艺术性的东西。那所以这一次大家它的整个的布展和展陈也是分模块和分主题进行的。那镜头可以给到这边，可以看到在上面有几个布展的名称啊，镜头可以给到这里，可以看到有永夏花园的主题。咋了？那个他们的那个店里。哦，就提前帮他去联系。好，不要急，不要慌，我就在附近，是不是心里一慌？我说人没看到，我就看到你表情，就心里一慌。那为了不影响正常市民大家的购物啊，所以呢，我呢提前把这些文创每一个都买了1、2样，已经摆在了这里，大家可以过来跟我看一下。在这里我买了各式各样的非常具有特色的板块文创，比如像这一件。它就是我们在阅读俱乐部板块向阅悦向书店的一个文创内容。那它呢是一个帆布袋啊，它叫 book bag， 可以看它可以这样直接背上啊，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时尚单品。那同时可以看到它的材料也是这种水洗材质的，所以呢无论是怎样去揉搓它，它都不会变形。上面的一些印章也是。还有道具，你看他们还负责道具，太厉害了。直接可以上链接了，可以直接放在洗衣机里去进行清洗，它的外形很好看，质量也非常的高。上个链接吧。那可以在镜头拉近，我们再看到像这样一个展品。哎，这个展台呢，它是寒鸦咖啡馆的一个文创。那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外书的书皮，我们都知道小时候会包书皮是为了保护书。那这个书皮可以看到它制作的非常精美，而且它的厚度也是非常的好的。
真是有备而来啊，从大到小。那大家也可以看到，这最后的一个我去买的一个内容啊，它也是我们这一次主题永夏花园啊，也是书展的特别展陈的主题的一个文创。那我可以把它背到身上，它是一个小挂件的形式，然后打开。可以看到它里面是有莎士比亚14行诗为主题所做的一个卡包。口袋书。那这个里面可以放进很多的，比如你的身份证啊、银行卡呀，然后在这里随时背出去，也不会觉得比较普通和尴尬。哎，这好可爱哦，书本的文创周边已经想要了。同时，它也是我们这一次在上海书展的一个特别展陈。那刚刚我逛了一圈出来啊，我有一个最大的感受，就是文创太多了，我都想买，但是买不完，对吧？那其实大家呢来到文创店来逛文创，可能不仅仅是购买的它的外观、它的质量，同时可能购买的是它背后的文化内核和文化故事。那今天我们也非常有幸的邀请到了七海制造局的设计师兼负责人简恒老师来为我们讲一讲他在设计七海制造局的文创的时候有哪些心理感悟和所思所想吧。好自然流畅，好自然，哎，太棒了，太棒了。好，欢迎简恒老师。老师你好，你好呀！我看咱们这里面每天都是爆满，我来了2、3天，只有今天是还能稍微宽松一点的。就是书展大家的热情也还是很大的，那这也给了我们很多鼓励。那么我可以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我们七海的产品。好的，其实我们七海是以作家为出发点的。我们七海有个架空的地方叫做七海，那为什么叫七海呢？因为七海就和我们常说的4分钟后，阿泰先1号机交接一下，然后马上看2号机2位啊。带着地理大发现的这种气质的名字名词做了我们的名字。那么比如说像那边的月相书店，看到他们互相合作、互相兜底，这种感觉真的很棒。可以用来插花啊，也是非常好。我觉得逛完这个展区，就是觉得您把艺术和实用性以及书籍结合的是非常紧密的。那这个文创店来咱们这个书展已经是第几届了呢？去年是第2届，今年是第3届。去年的展位就到永夏花园这里，今年等于又扩大了1倍。然后每一年大家都很有热情的过来。是，那您有没有想过，就是为什么会把文创放到书展里面来进行一个展陈，然后还会受到这么多读者的欢迎呢？我们七海其实一直有一个理念，就是我们的产品是一项双开的门。为什么叫双开的门？就我既可以从内容进来，比如说像永夏花园，刚才提到它来源是莎士比亚的14行诗，我可否把你比作一个夏天？我们在书展现场送给大家的限定卡片上也有这样的一句诗歌。那么你可以从喜爱莎士比亚进入我们，还有1、2分钟就回来了啊。所以可能喜欢的可能比较多。好的，好的，谢谢。一个双开的门，打开了不仅是书的世界，也是艺术的世界，同时也是文化和读者的世界。好，谢谢简恒老师，谢谢您。我们看完了礼物，哇！哎呀，没事儿，他送了他一个礼物，没事儿的。我们的限定礼盒哦，谢谢，谢谢书展限定礼盒，我也是拿到手了啊。那其实我手上捧着这样一个小小的礼盒，我的心里其实是沉甸甸的，因为我觉得，文创它为什么能在这一次的书展中这么出圈、这么火，甚至已经卷了起来？其实这卷的不仅仅是大家的一个销售，更卷的是这些文创文化进入生活的各种各样的可能性。所以呢，这个夏天不妨我们来到上海书展，我们逛一逛，看一看，再买一买，在这个盛夏一起开启你的读书、文化和文创之旅吧。好的，以上就是我在现场的内容，姿态。哎呦喂，雨佳呀！好的，谢谢雨佳，谢谢你再次为我们带来了现场的资讯。哇，太好了，太好了，雨佳。果然这俩人强，哎呦，果然这俩人这组强，太厉害了！时间卡点大师。9分钟不敢再，刚刚好，而且我觉得他也跟你配合得很好，你们俩很有默契，非常的完美，很完美，很顺利，很顺。接下来我们要去那个数字那边了。那么在读书之后呢，其实又有一位嘉宾走进了我们的演播室，他是来自果麦文化传媒股份公司的董事长陆金波先生。陆老师，欢迎您来到我们的演播厅。那这一次来到2025上海书展，您有一些什么样新的感受呢？和往年相比？
上海书展是上海爱书人的盛大集市，你要说新倒也没有，就觉得那个特别的热，特别的热情。特别的热情。是。刚才忘记问您了，您今年是第几次来到上海书展？之前应该有来过吗？首先我身份证上海人呀，我常住上海，所以没数过。我觉得就像那个村里的集市一样，每年都来，所以叫上海书展总共有多少届，我就来过多少届。怎么感觉这个问题没跟嘉宾对过？对过，肯定对过，应该是事先给过的。您是身份证上，因为我查到您跟我是老乡，是河南人。我生在河南，但我2000年就来了上海啊，所以是那个新世纪的第一批沪漂。沪漂。所以那个身份证上海人。新上海人。好的，那其实我们之前了解到，您一开始也是咱们算是第一代中国的网络文学作家，后面您成功转型了出版人。想问一下您当中的这个转变的历程，有没有一个契机，或者是当时因为什么样的原因做出了这个改变呢？最主要的原因是没有才华。他老有这种细节，你直接问，你不用说我想问一个什么，你就直接问，而且一下子显得它就不是一个平等的对话。没错。陆老师，其实您非常自谦，因为您的书我觉得还是蛮有特色的。然后像作为出版人，我觉得您挑人的眼光真的是可以用又准又毒来形容。因为像很多大热的我们都非常熟悉的作家其实都是由您来挑选出来，并且出版了我们非常畅销的一些畅销书。想问一下，您挑选作家或者是挑选一些书籍，有没有您自己的一套逻辑，或者是挑选标准？还是一个这个要使劲的挑。他的话有点绕，对，也很绕，只给就好了。我们这个标准或者叫方法论，后来都变成了我们的价值观啊，叫相信且喜欢。出版呢，我觉得还是一个价值投资，所以一定要有那个价值判断。第二层呢，就是毕竟出版还是一个葱酱生意我觉得也不能够那么纯理性，所以我们第二个维度呢就叫喜欢叫说1000道1万啊，就是架不住你自己喜欢，所以我们挑书的标准还一定要是那种文笔优美的，然后那个就是乐观的、积极的就是说让我们喜欢，好吧？相信且喜欢。那想问一下，在不同的咱们现在这媒介时代之下，是不是会创造或者说造就出不同的作家呢？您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吗？这个问题设计得很好。我完全是同意的。你想，我入行的时候，最顶级的作家还是白岩松，对，包括杨澜。那后来呢，就进入到互联网时代，就说我们那代人，然后再往后呢，博客，然后再到微博，再到微信公号。那今天呢是短视频的时代，对，文学本身的变化不大，但是文学传播的方式变了。6分钟啊！所以我觉得你的问题我是特别赞同的，就叫做做内容一定要看内容和技术的结合。旁边子泰在，子泰在墨词儿。也就是看媒介本身的变化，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话题。就像您说的，其实还是根据咱们消费者的需求，从根源去出发。我觉得他们可能都有点超了。跟雨佳说一声，下一趴跟何老师3分钟。开始挑时间，超时超的比较严重，3到4分钟 OK。好的，好，你现在可以打电话进去了。好，然后这一趴的时间是9分钟，跟何平老师压缩到3到4分钟。3到4分钟，好。然后我在什么时候给你嘉宾 Q 出来？我就会邀请，我说我也邀请到了数字部的负责人。他从哪里出呢？从这边。他从这边走过来，我站在这儿会。好好好。哇，他俩真的是默契啊。待会儿老师您从这边进，对，所以在这边就是稍微待命一下，然后他会邀请您出来，你就走到他身边就可以了，好不好？辛苦你。没事的，没事的。那要不从那边开始吧，老师。好，那我换。快快快。那老师，您等一会儿走位，我们就得变一下。那您等会儿从我这边出来，然后咱们一起往那边走，是吧？然后我们能不能稍微带到一下这个数字出版馆？不好意思啊，我们走后面好不好？不好意思，谢谢。
好，1号机准备啊。好的，那我们也非常感谢陆老师今天的访谈，然后希望咱们果麦未来能够一直大卖下去，谢谢。好，谢谢，谢谢。好，1号机。在人工智能不能千行百业的当下，读书加数智也成为了新趋势，在本届书展上也得到了淋漓尽致的体现。步入上海展览中心主会场的序厅，此刻子泰已经进入了一个非常自由自在的境界，心流，就会感受到书香之中满满的科技感。在世纪出版集团展区的数字出版馆，大家会看到 AI 技术在智能写作、古籍数字化、智慧教育、科学普及等多个场景中的创新应用，可以在现场体验中感受 AI 技术给出版业带来的变革力量。那我的同事雨佳接下来就将带大家一起体验上海书展中的人工智能场景。现在我们就再来连线雨佳。雨佳你好。你好，子泰，观众朋友们，大家好！现在我所在的位置是上海世纪出版集团的数字出版板块。那在我的身后可以看到，这里有几个展出的 AI 展品。那接下来我们就跟着这里的负责人一起去探索一下，在这里面读书和 AI 将会有怎么样的实际运用和结合呢？那今天我们也非常有幸的邀请到了数字部的负责人廖老师。廖老师您好，廖老师您好。那今天就让您来带我们一起逛一逛，在这个世纪出版板块里面，究竟有哪一些 AI 产品能够运用到我们实际的写作、出版和研究内容当中，可以吗？好的，好，谢谢。那我们往这边走。那首先第一个是来到了句点写作助手，那它这个写作的是体现在什么样的方面呢？这个句点的写作助手，我们在这边已经体现了。首先是一个检索，然后它这个检索里面呢，然后有词条的检索，有语义的检索，最重要的是知识合校。我们来看一下一个演示。镜头可以推到这边。那刚刚这篇文章呢，我们里面有很多的错误。那么我们看看这个句点的写作作者他是怎么来做的？因为我们句点写作助手，它里面的语料库非常的完整啊，它采用了我们句点开放平台里面的语料。你看这默契太默契了，完美的搭档。像这条，它就引用了《辞海》第7版，历史地理里面的我的马克思主义观中的一个内容，很清楚的就说明。所以它是有一个知识校对的作用，就是不仅仅在识别了这篇文章之后，能改到基础的标点符号以及一些错字，还能把它的语义和内容的错误也能识别出来。没错，啊，这么厉害！现在3审3校，哇！这个是今年非常亮眼的一款产品。那它的准确率大概有多少？它的准确率目前是超过80%。超过80%，那也是一个非常高的一个数据了。那接下来我们再往5分钟。那其实我知道，就是因为我们这次这个数字板块的一个展板，其实是整个区里面的 AI 的一个代表性的内容。那接下来你能不能从理论层面上跟我们再讲一讲，说在我刚看有数据层、模型层、应用层，它是叠加上去的，还是说是一个怎么样的顺序来造成，就是来形成我们的 AI 整个的数据库？这幅图用这个展板是非常有特点，因为整个展馆世纪智慧出版生态，今年的这个主题就是 AI 数字。那么我们看数据层，这个数据层是世纪出版集团最优质的资源。那么我们用这些优质的资源，然后呢，通过大语言模型、文本语音识别、图像识别混合专家模型、向量模型视觉模型，用这些模型的技术框架去赋能，然后去打造了一个我们的场景的产品。目前总体来看，李雨佳这2轮整体表现得不错，细节到位。接下来就看能否保持住第3轮连线的状态。这个 AI 整个的一个设计以及它的赋能，其实是为我们的纸质阅读增光添彩了。这一定是这样。是。那其实刚刚跟廖老师聊完之后我自己内心有非常深刻的感受。来了 AI 展区，真正的去到我们的电脑上操作，我才知道原来它在我们的生活中离我们是这么近的一个距离。那同时也非常感谢廖老师接受我们的采访。那也希望呢，其实AI 跟我们的数字或者跟我们的文字其实是不分开的，它永远是紧密的联系在一起的。所以有时候我们说到数字阅读是否会取代文字阅读，我觉得这一句话是不完全正确的。它是一个结合。
对，它是一个更好的结合。所以呢，其实虽然现在数字的这个阅读已经非常的盛行了，但大家还是愿意来到我们的上海书展来了解我们的图书，了解我们的文创，了解我们的 AI， 其实也是互相赋能的一个过程。是的。好，那就我这边的情况就是这样。好的，子泰。好的，谢谢雨佳，谢谢雨佳再次为我们带来了现场的最新情况。谢谢你。这个临时把时间缩短，对雨佳还是有一些影响的，但我觉得还好，瑕不掩瑜。好。李雨佳目前表现还是可以的，现在最大的难点就是他最后3分钟连线，需要临时删减，原本问题还要保证主体不变，这是比较有难度的。好，我们就是一直往前走的一个状态啊，没有太多的其他的内容。3分钟，3分钟是吧？好，我们这就是一个很轻松的结尾，然后我们可能结尾就结尾到就是您对于书展未来的一个想法，对。我觉得跟那个嘉宾对结束的那个问题很重要。收不收得住扣子，要不然时间就拉开了。果然。后面连线要准备了啊。让我们再次回到书展的现场，面对更多元的场景，面对数字化的未来，阅读会有怎样的新体验呢？书展将会带来哪些新可能和新期待？下面就让我们再次来连线李雨佳，请她带来书展现场观察。雨佳你好。你好，子泰。现在我和何老师2个人现在已经在这个场馆里面已经逛了2个小时了。是。那何老师，你有什么样的感受？感觉稍微有点累了。有点累了，是不是内容太丰富了？对，它的整个布展还是很丰富多彩的。既有纯粹的图书，也有新科技，它的一些新发展，还有一些周边产品。庞真可太好了。几年之后再来到这个书展的感觉，您觉得跟之前肯定是有很大的变化？那您觉得，这个变化是从何而来的？出的正派书比过去要多了。是。那其实这一次我们在逛展的时候发现了一个很大的特点，那就是有很多的年轻人，大包小包，甚至拉着行李箱来买书、来买文创。是，因为像书展，我看它这次打折力度也非常强劲，都是5折。所以他们以后可能青年人以后可能就会以上海书展作为他每年一次集中购买图书的时间或者场地。对，因为之前大家可能都是在线上买书，没有这样一个这么大的像集市一样的一个空间和环境。而且你可以做物理性的接触，你可以看，你可以翻，所以它是体验是不一样的。总上来这还行，还行。没出什么岔子，还可以。太紧张了，胃疼。可以收了啊。信息量。从一种物理接触，其实慢慢的就到达了一种心灵和灵魂的碰撞。那老师，您对接下来，比如说明年，我相信您肯定会来这个书展逛一逛、看一看的。那您对于明年的书展有什么样的期待呢？明年希望你还在这里做主持。谢谢老师。这是他对书展的期望。可以。如果您来，我一定带您再好好逛一逛明年的书展。好，谢谢老师。最是书香润心田，也最是书香能致远。其实今天的直播现场，我觉得和何老师以及跟各个展位出版社的负责人进行沟通和连线，我真真切实地感受到了上海书展的存在。它不仅仅是一个文化事件，而更多的是城市人和文化的一个链接。这个1分钟要严格控制啊，最好。我要结束了，他们。哇，好紧张。而更多的是城市人和文化的一个链接。好的，那我们现场的情况就是这样。谢谢何老师，好，谢谢子泰，谢谢。好的，这就是现场的情况。谢谢雨佳再一次为我们带来了现场的观察，感谢你。今天我们和各位网友、观众一起走进了上海书展，体验了这场阅读的嘉年华，城市的文化盛宴。哇，最后首尾。本届书展不仅是出版社、作者和读者的欢乐聚会，更通过各类奇妙的转化和混搭的玩法，为书籍这一精神食粮赋予了更多的味型，也为书香之城增加了更多的可能性。一座城市的伟大，不仅在于其经济的繁荣，更在于其精神文化的丰富与深邃。当阅读融入城市的每一个角落，成为市民生活的一部分时，这座城市就拥有了更强的文化认同感和向心力。
今天的直播到这里就要结束了，感谢各位网友和观众朋友的陪伴。最是书香能致远，墨香盈袖润心田。我们也期待和大家一起再次以书为媒，共享阅读盛会。再见，再见，保持一下啊，3、2、1，好，我切回来2了，正好，不错不错不错，顺利完成。一个字没嫖，耶！一个字都没嫖，完美啊这组！哦，厉害！姿态彻底放掉了是吧？真的很厉害，太有质感了。我太厉害，我要晕倒了。这10分给谁？对，我们得辩论一下。我肯定觉得该给我们。哎呦，还得给分。太好了，我们这场圆满结束，耶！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耶！老师一整个状况外。何老师说不要不要不要，我不就说了3分钟吗？跟你说有太多突发情况，我都不知道该说啥话。我发现了，但那个话筒转的就特别好，就你很懂我的意思。我天哪，你当时简直是我救命神，你知道吗？因为我手已经要断了。因为当时那个话筒在镜头里占了一部分位置了，那个摄影师取不到屏幕。太牛了，咱俩的配合简直就是天衣无缝，妙算。他俩配合的真好，他俩太厉害了。哇，老师！啊，拥抱一下。我一个字没嫖，老师。我一个字没嫖呀，老师。老师，我不容易，不容易，不容易，第一回，你们完成了很多人生的第一回。第一回。来，别跑，别跑了。不笑。主要这次尔凡没见我。不错，姿态。哎，老师。不错，这手这么凉啊？是因为紧张还是冷啊？这儿紧张啊！我真的。你摸他手。哦，这凉成这样。开心了，可圈可点。好了，侯子涵，东事件至少播报这个扳回一局了。东事件，老师。啊，这太爽了！好久没有看着，就是心里面酣畅淋漓，就是完全是在享受这个过程。陶醉了，我们进到内容里去了。我想去上海书展了，我想买那文创了，那14行诗，那可爱的小包都打动我了。他们太有这个能力了，带入进去了。而且你知道，这样的直播特别难，因为它是个静态直播，它没有任何事情发生。它不是一个突发事件的一个新闻类或者一个事件一个活动直播，它是个静态的书展的直播。对，而且他们是2个多小时的直播，他们当时非常发愁，因为找不到足够的内容。你要把所有内容撑满，让观众在看直播的时候不觉得好拖呀，怎么这么长？他们压力非常大，因为没有足够的时间拍很多的短片。是的，短片拍片时间极其有限。无论如何，你想2个半小时，就我们平时如果真的要做这一场直播的话，我不是算了吗？得有10到12个片子。是的。他们只有2个嘛，他们只来得及2个，而就那么几个人，他们对，而且好像这些词也是他们自己写的哈。岂止，他们是编导、外联，包括现场摆放那个道具，所有的一切，还要维持秩序。对。啊，现场导演，对，还要计时、Q 时间，多么吓人！太不容易了，太不容易了。采编播导一体化。刚才的这4个人在最后这个课题当中，有谁让自己印象最深刻？哇，我感觉很难把他们从单个人区分出来，因为他们4个人给我们呈现出来就像一个整体一样，每个人之间把自己的事情做好的同时，又能托举好自己的队友。团魂。我今天有一个看这个的时候有一个感受，就我们平常都会把这个视线关注到人身上，今天我们更多内容是在他们的内容上。对。整个内容的一个展示上，整个新闻的一个展示上，这才说明他们成功了。对，我觉得他们已经很好的就把新闻这个东西的那种趣味性啊、可看性已经做到很高很高的一个程度了。是的，太厉害了。但同时他们的新闻又很有人味儿。对，因为中间有很多非常有人味儿的表达，这很难。对，特别他们在那个看看新闻上，在 APP 上直播，我觉得就活人感还挺重要的。非常。对，姿态的活人感太强了。对。
他那个听到那个年薪的时候呢，表情包，对，他脸瞬间变了，他有一个。我觉得这一段会被截下来，然后被二创。我其实我特别感慨是子泰，哎，你们还能想起来他前3期都得0分吗？哇，是，你看他今天的表现，你还能想起来前3期他是0分吗？对，他是00后组合的一员，我想起来。00后确实，现在已经完全，他进步太大了，现在已经完全脱胎换骨。就子泰进步确实肉眼可见的进步，这1个月，他来的太直了，真的是来的太直了，都有点羡慕了。因为我跟他是一个小课组的，就是我们从大一那个新闻播报，我们都在一个组里面，然后我也是比较了解他的情况嘛，然后这个月就是突破了，可能是在学校里面1个月这样的学习是没有办法在1个月之内进步成这个样子的，完全不可能。我特别高兴，你知道，因为子泰让人最担心的有一天，我甚至问他，我说你不会退赛吧？他跟王玉2个人那个最后分数出来，王玉得分，他没有得分。然后在办公室里面，他当时快哭了。我当时别的我都不担心，我说子泰你不会退赛吧？他说不会的。我说你们签了约是吧？我当时真的很怕他，因为他当时那个表情，我就下一步就说哦，那我就不干了。我很怕他退赛。他的抗压能力是挺强的，挺厉害的。我其实能够理解他那种心态，就表面上云淡风轻，但所有压力放在心里的这个人，一个人总有到你承受不住的那个时候呀。每个人都有那个底线，我就怕他当时已经突破他的底线了，很紧张。但我对子泰的感受是，以前你会觉得他是总是给人一种不踏实的感觉，不太放心。但这一次看着他，你的心是完全沉下来的，因为他整个的无论是语态也好，包括他的表情也好，他身上有一股让人信赖的感觉。是的，这一次真的，你看着他就会有那种特别强的那种信赖的感觉，你就会相信他不会出问题的。对，这个感觉好像从他说第一句话，我俩就有那种感受。你就感觉他这一次不会有任何问题，不会让你替他担心，不会飘，一个字都不会，一个字都不会飘。而且前面就是也拍到了他去练习的那个镜头，我就觉得他真的是把这个新闻稿就是完完全全的就是刻在了自己的内心里面。然后我在听的时候，你就感觉他的表达像那个我们所谓讲的语流啊、重音的那个，就是很自然的落到了最恰当的那个地方，有备无患，对，胸有成竹，游刃有余了。我有一个对雨佳一个特别印象深刻的细节，就是他采访那个廖老师，那廖老师不是在那个电脑屏幕上演示吗？就他演示这个电脑这个过程，其实对于受众来说是要一点理解成本的，因为他讲的是一个技术上的东西，就这个电脑我们怎么东西检索出来。但是当时雨佳有一个特别好的，就是他既没有打断他，但是在他有一个气口的时候，他立刻就说：“我明白了，其实这个功能就是有非常高的校准功能。”他在一个最恰当的时间，就立刻帮观众用清晰的声音传递出了这个环节的重点，所以就让他整个的那个细节的撑起了他完整的链条。所以我觉得雨佳的那个细节会让我作为一个受众来说，觉得非常舒适。这说明他功夫做得非常细，尤其是摆好了3个那个一个一个的文创，然后不断的特写拉开，特写拉开。对，然后给你演示那一段，是不是大家都想上链接？对，都想买。对，而且他那个效果太好了，而且他始终他一开始有一句话说：“您是我的摄像老师吧？”他就锁定了，这是个责任意识。那接下来我的每一句话我要跟您交流，然后说我们镜头往上一点，摇下一点，我们特写一下，就每一个镜头摄像师很清晰的知道自己要做什么。哇，这个能力，我还是想说一下庞征。真的，就是这已经是最后一个项目了，但这个孩子，就他不光是6边形战士，他有一个就是现场新闻人特别需要的素质，叫靠谱。对，对。第一，你看靠谱就是眼里有活儿，对吧？他会意识到说，哟，
你这个话筒往那儿塞，就是如果摄像拍的话，就会有你的手会在那个镜头前头，是，所以他要去绕后接，然后呢，他要去帮你找说，哎，采访嘉宾呢，然后赶紧给你领到位，是，然后挡着，然后保证摄像能够往后退，就这种眼里有活儿，其实是。就长期独立承担一个工作的时候，他知道每一个细节都会有导致胜败的这个因素。所以他要帮你把所有的份儿都给腻了，就能够把所有的份儿都给腻了的人，在新闻直播团队里，我都想要。哎呦，这个已经完全超出主持人的素质。当然了，这是干过直播配合的人才会去干的那个事情。他的摆位就是我要这件事情成，而不是我主持人一个人成。这特别稀缺的一个好品质。对，太厉害了。全林老师，待会儿领导来了之后，您就抢人。这个动作能激发更多的 offer。这我是真心话，就是如果我还是当年能够发 offer 的那个位置，我早要了。您现在就是也可以公司那个，这我们确定只有一个 offer 吗？哇，太残酷了。不知道啊，但是一旦有人要抢的话，情况就可能。不，我觉得东方台的领导特别有眼光，这么好的孩子只给一个 offer， 您说的对，这么有眼光的那个东方台的领导，这句话一会儿得再说一次。对，这剪下来，待会儿再播一次。对，这个劲儿啊，记住了，待会儿就是要 offer 的时候，咱们就是一顿要。记住了，记住了。各位弹幕凹粉们，觉得这一局谁的胜算更大？哪一组会是本次考核获胜实习生组呢？弹幕上的凹粉可以同步猜一猜。我们上一期的时候做过一个小小的预告，我们提到过安可剧场有一个特别的定制权益，会给我们提供一条线索，放在锦囊当中。安可剧场是腾讯视频为会员用户打造的专属定制权益，想看什么你来定。经过腾讯视频会员用户们的投票，成功的为俊林提供了一条最终预测的线索锦囊，感谢大家，非常感谢腾讯视频的会员用户对我们的支持。现在我们把这一条锦囊给到俊林。哦，在这儿啊，来，就在这儿，谢谢。我一看啊，我完全没有看，这是为了猜哪个组赢了，对吧？对，青岛组跟上海组看哪边赢。哇，来，俊林为我们揭晓一下锦囊。ALA 什么呀？啊 ，ALA阿拉，这是什么？这是你们上海阿拉上海人，这是上海的意思。哎呀，我的妈呀！哎呀！哦，方言。这上海组阿拉上海人。哇，这让一个山东人破解了。山东人，你这在上海住了，现在这就这么简单吗？给我补一下阿拉。哎呀，这是上海话的。怎么我刚刚拿到就是你就把它给破解了？这里面我会一点上海话，如果真的是阿拉的话，阿拉是上海的话里面就是我们阿拉。要不然就阿拉，要不然就是什么名字的缩写。但我觉得智胜分析的是有道理的。有道理的。我正准备说鲁豫老师您是不能提醒我们的，但是刚才肯定不算是一个提醒。对，我顺着智胜讲的嘛。对。智胜没有冲我 wink。阿拉好喜欢你啦，鲁豫老师。收到。他如果是青岛，应该是啥嘛？啥呀？应该是 AN。安什么意思啊？俺们山东人。来吧，那我们做出猜测吧。上海组、青岛组
投票吧。这一轮的话，鲁豫老师就不能参与举手了。我们来举，我们觉得获胜的是上海组的，请举手。全票。那我也可以举一个呀。那我也可以举一个呀。哦，虽然没有什么用，不影响。稳了，完了啊，稳了。那么我们加油团推测的获胜组是上海组，成员是侯子泰、杨林卫、庞征和李雨佳。希望我们的推理是正确的，也给各位弹幕凹粉们一个温馨提示。这一整集都可以呼吸，大家随便呼吸啊！我们支持上海组，我们觉得上海组帮我们点亮最后一盏灯。结果如何？我们 VCR。一起才叫拼。百事一起拼，渴望就可能。百事酷宝，今天天气怎么样？上海今天多云，28度到35度。我们回来了。 I'm back。嗨，嗨，如何？无比圆满。看来发挥的不错哟。无比圆满。今天有看你们直播，很棒，说本人好帅啊。太开心了。上个厕所。欢乐的阿泰。哎，征姐嘞？黄征呢？楼下。哦。哎，这是谁？哇，你们回来了呀！我们都考完了。哇哦，真是不容易。吃点东西，真是不容易。走。你中西吧，点炸鸡。岳林来吗？你们先弄，我把这个搞一下，马上。呀，猴子泰，快来！我们那个什么联盟。哇，几天不见，甚是想念你们啊！感觉好像半个世纪没有再见到你们了。干一个！快！你知道那天我一个人回去，发现制片老师在收拾你们俩的房间，打包了各种大小行李。你知道那一刻，我内心无尽凄凉。我们回来了。嗨！哇，重聚了，朋友们。浪子，你俩这个反应像疯子。征姐，怎么样？还可以，顺利完成，恭喜！是啦 ，Long time no see。你们怎么样？顺利完成。你怎么样？感觉挺好的，顺利完成了，反正是。我今天看了你们直播的，但是没有看到征姐的。我是前3个，她是后3个。我看的时候就已经没有了。真棒！完成任务，耶！终于结束了，没有课题了，爽！好欢乐呀，大家好欢乐，好开心，因为他们没有课题了，对，他们可以彻底放松下来了。但是100分以上还有最后一个终极面试，面试对他们来说应该没有那么困难。这个应该没有完成课题，压力那么大。是的 ，Final Battle。好棒呀！你知道我看你们俩连线的时候，我说这2个那个就是成熟的、懂事的孩子，不用人操心。哇，你看大家所有人都替他们把戏放下来了。岳林棒。姐，你看了全程是吗？对，我看了全程。然后我跟张欣老师一直在夸你，真的吗？超适合，真的。就是你们看过链接吗？看了，我都看了。就我觉得你每一个梗啊，什么玩游戏什么的，都记住，而且你超放松的，就一点不觉得尬。凯旋真的给人一种很靠谱、很踏实的感觉。对，大家老师也都回来了。回来了吗？啊，老师 ，Hello， 你是不是有半天没见就很想我们？想了。去大会议室吧。天哪，有点。走吧。看外面夕阳好美啊。对啊，我也看到了。哎呀，来了，朋友们。我决定坐在这个位置。
这是我第一次来到这间会议室当中坐的位置。还带笔记本干嘛呀？又不发课题。好伤感，这句话说的。就是你们很想要课题吗？也不是不可以。齐了，都到齐了。到齐了。好，首先要恭喜大家哈，完成了我们的终极课题的考核。其实一路上，真的我们4个老师都非常为你们操心，有多操心，就有多为你们所有的进步感到高兴。就我觉得在最后的考题当中，还是看到了一个不一样的你们。你们有非常全面的呈现了自己的各方面的能力，然后有蜕变，有进步，真好。那在宣布最后成绩之前，要不请几位老师也总结一下我们这次的课题，2句话。来，老师啊，西老师啊，你来总结上海啊，是2句啊。第1句，大家体现出了一个团队应有的精神和战斗力，大家也体现出了一个新闻人该有的业务能力和素质，大家最终的呈现超出我的想象。说完了，yes， 高度评价。好，那我来总结青岛2句啊，在这么大的困难之下，你们4个人都顶住了压力，突破了自己，承受住了作为一个年轻的实习主持人可能不需要承受的一些困难，我们都为你们感到骄傲和高兴。太棒了！好，我来宣布一下成绩啊。直接来呀！这个考核分数达到100分的，可以进入到我们的终极面试。首先获得团体分的是你们4个实习生面对的是更纯粹的环境，我们面对的是一个更复杂的环境。我觉得从所承受的压力，以及在这种压力之下带来的结果的角度来讲，我觉得青岛绝对不输于上海。上海孩子们的难处在于，某种程度上是内容上的难处。对，那是真正的一个主持人会面对的挑战。对，就是他面对的是舒展、海量的展位和浩如烟海的信息。从内容的角度来讲，可能远胜青岛。我个人感觉，的确是上海书展更难做，因为它是个非常常规的、常态的、静态的一个事件的直播，这是巨大的，其实海量的工作量。每年都会碰到一个课题，是一个很常规的操作，而青岛面临着巨大的挑战和不确定性。我就觉得，如果他们能够完成，他们就非常非常优秀了。青岛音乐节，他们是要去做大量的功课，包括了解每一个剧组以及艺人，难度是不小的。我们评判的标准到底是以最终呈现结果为准，还是以他们在各自的岗位上，在实际的情况之下表现出来的能力为准？大家都在为自己的学业争取。那一定啊！其实这个时候手心手背都是肉，就是每一次都如此。而且直接涉及到能不能进到终极面试。